大家晚上好，欢迎收听老范讲故事和土拨鼠杂技的联合直播。上一次跟徐凯本来想找一位军事博主给我们讲一讲歼十 CE 和阵风战机，结果这个徐凯同志还是在西班牙太乐不思蜀了，所以我们找了一个真正能进行技术解读的，我们找土拨鼠来给我们进行一些技术方面的解读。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土拨鼠杂技啊，这里是土拨鼠杂技。好，我们看看大家有人去留了一些言啊，真的要讲这个，我看网上对军事专业要求甚高哦。哎呀，我觉得你不要想得太那个什么，因为这个事情很多的真相，两边也没有宣布出来，所以我们只能是根据当前公开的信息进行一些解读了。我看碰军事相关的 UP 留言评论都只有骂声啊，这个其实也很正常了，因为很多的人是无法接受跟自己不一致的这种观点的，就是你讲完了以后，甭管讲对讲错，对你甭管讲对讲错，你讲完了以后都会有人上来骂的，这个跟我们讲的对不对是没关系的这事儿。对，就是很多人其实是立场决定了对观点，是，所以这就没办法。早饭好，土拨鼠好，你好，然后是老师好，最近老师直播频率超高啊，要注意身体。你最近是不是经常直播啊？对，最近不就是热点吗？就是这个印巴战争的热点。是。其实啊，我稍微说一下，我是个资深的军迷，我从小学就开始看舰船知识、航空知识，而且家里也是这种军工大院出身，所以我是真正的这种资深军迷。然后工作的话，你怎么说呢？航天，你能说和军事没关系吗？那肯定是有关的呀。是。对，所以。对，马斯克下次什么时候发星舰？原本上说是北京时间5月21号早上，但是就在昨天吧，还是今天啊？说今天早上吧，这个Ship 35准备再次进行静态点火实验，但是这个最后 cancel 了。所以会不会推迟？我估计大概率要推迟了。本来应该是在21号早上。对 ，OK， 好，我们废话不多说，咱们来讲一讲这一次这个印巴空战。因为现在呢，我觉得我们再讲这件事呢，就没有那么大的心理压力了，因为两边已经宣布停火了，对吧？咱们首先还是期望世界和平，而且这是他们两个应该算是两个有核国家吧？当然是拥核国家了，这是两个典型的拥核国家。是这意思。所以他们和平了还是很重要的。对，所以我刚才在直播之前还在和老范说，我们这次很可能是和一场核战争擦肩而过。我甚至愿意把它形成说是一个小型化的古巴导弹危机，可能我们真的正好躲过去了。真是，这个还是比较幸运吧。对。好，这个呢是坠机地点。对，不是坠机地点，就是5月7号，这个印度对巴基斯坦展开攻击的时候的5个攻击地点，分别位于克什米尔和这叫什么呀？旁遮普吧，巴基斯坦旁遮普省。旁遮普的话也是被分成了2块啊，一部分在巴基斯坦，一部分在印度，就是巴基斯坦就是印度也有一个旁遮普邦，对，巴基斯坦也有一个，所以整个来讲是比较的，整个来说这次冲突吧，我们先不说战争了，冲突实际上呢，它的起因实际上就是4月22号的那次恐怖袭击，对吧？恐怖袭击导致了这个28名游客死亡，其中最少有26名应该是印度人，对，
是印度人，然后局势就紧张了。事后呢，双方呢就有一些边境上的冲突，然后印度就等于把水坝上游的水坝的水往下游放的水给截断了。截断了以后，这个冲突就升级。那升级之后，可能有关系的是，美国副总统万斯又刚刚访问了印度。万斯走了以后，印度就在第2天吧，5月7号就对这个巴基斯坦这5个地儿展开了第一轮空袭。但这次空袭和以前咱们的那种空袭都不太一样。以前的空袭吧，那个空对地的武器的这个投射距离短，比如铁炸弹什么的，所以以前的空袭想对敌方进行空袭的时候，我那飞机要进入敌方的领空，然后进行攻击。但是这次印度呢是使用了相对来讲远程的这个空对地武器，比如激光制导的智能滑翔炸弹啊这类的东西，对八方的阵地据点吧进行攻击，所以印方的战机并没有进入八方的领空，这是一个比较大的特点。然后在这个印度的第一轮空袭之后，印度的这些空袭的飞机应该是已经返回到这个机场了。我看到有的报道在说啊，但是既然已经发生了空袭，所以双方的战机都升空了。在接下来的这个战斗中，然后八方就宣布说击落了什么5架这个印方飞机，其中有3架是阵风，1架是苏30 MKI， 还有1架是米格29，还击落了1架无人机。那印度就说开始是说没有，结果就后来又有消息爆出来说，法国方面告诉 CNN 的这个记者，就是说不具名的法方人士啊，告诉 CNN 记者说是确实损失了1架这个阵风。然后呢，他没有说是击落啊，损失，注意我的用词。然后又过了2天呢，美方说这个至少有2架阵风损失了。到5月10号的时候，又爆出又有一架阵风，也就第4架阵风。按巴基斯坦的说法，第4架阵风被击落了，还说那个飞行员落到了这个巴基斯坦境内被捕获了，然后被俘虏了。然后呢，这个飞行员还是个女飞行员，叫这个辛格，说的煞有介事的。但是就在最近，我刚得到的消息是，就包括王志安也在那儿发嘛，说这个印方还是否认了，而且我们一直没有看到被俘虏的这个飞行员的这个相应的视频或者照片，所以现在来看，被俘虏的这个可能性比较小，但有阵风被击落的概率就比较大。我在我前面的这2天做的视频里也都跟大家聊了，就分析了可能是哪些东西、哪些武器击落的它。那有可能红旗9号 B 导弹，也有可能是巴基斯坦空军装备的这个歼10C 战斗机。这所谓的歼10C E 就是 export， 就是出口型，歼10C 的出口型，对，就是这样的。然后可以从这个照片上我们也能看出来，先看右侧的这张照片，这是一个飞机的垂尾，上面那 BS001还有印度空军的那个印度国旗，应该都是挺清晰的。那左下角的这是印度空军的法国阵风战斗机，如果你仔细看它那个垂尾 BS001，这张照片拍的正好是这架飞机，这是印度空军接收的第1架这个阵风战机，应该是2020年以后接收的，所以差不离这个比较实锤，基本上就是这个意思。这是空战这一块啊。老范就是说，然后下面的那些攻击，咱们是接着说，还是说先来聊一会儿这个空战这一块？先说这空战吧。对，先说这空战吧。好，因为现在呢说这个阵风被击落，据说都是在距离印度机场很近的地方，就是起来没几十公里就给打下来了。说是有1架是在距离印巴实际控制线大约是90公里，然后或者80公里啊，几种说法都有。然后还有那个，但是距离机场大概是20公里，说是有1架，其他的没说是距离机场很近。如果要是距离机场很近的话，那就可能这个就更恐怖了，很可能是你的飞机刚离开机场，邦机就给打下来了。对。
那么这的确现在也是比较的话，恐怖。就是甭管是3架还是4架，包括这个其他的一些苏-30、米格二这些飞机，是不是都是坠毁在印度方？除了最后就5月10号这次公布的消息的，其他的应该都是坠毁在印度境内、印度控制区。嗯，但是5月10号这一次并没有看到照片，也没有看到被俘的飞行员。对对对，是这个意思，这是嗯，巴方宣称的，所以这是，个还要存疑。还要存疑。对，现对在的话，有人在去讲这样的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现在发射的这个霹雳15E的这个导弹，它呢嗯，是里面是带有有源相控阵雷达的。因为呢，对，上一次我跟徐凯去聊的时候，他说导弹里头应该塞不下这东西。但是呢，现在讲的是说我们是用氮化镓，然后用这个多少个有源的这个发射器，然后还是把有源相控阵雷达给塞到了这个叫做霹雳15E里边去了。是这意思啊。这个怎么说呢？实际上空对空导弹，就霹雳15E属于空对空导弹。对，那世界上的现在空对空导弹，一般我们现在的这个状况，可以给它分成几类了。就近嗯，程的，我们叫格斗弹，一般射程在20公里以内。然嗯，后一般中程的话，一般是射程在20公里，大概到50到80公里，这叫中程弹。嗯，然后呢，这个超过80公里，一般到200公里以内，一般现在叫远程弹。超嗯，过现在还有最新的超过200公里的，一般我们叫超远程弹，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就是说近程弹一般的导引方式是红外，就是追着嗯，尾沿走。嗯，然后呢，这个中程弹的话呢，导引方式一般是脉冲那个多普勒雷达，就是也嗯，是已经有一个小雷达了。然后呢，或者呢，就是如果你想实现发射后不管，就是脉冲多普勒雷达。早期的是发射后，战斗机可以用雷达一直照着它，用雷达一然后，直照射着目标。但是如果因为你照射着它的话，你的目标就很明显了，很可能会被别人击落。所以为了嗯，保证自身安全，最好的方式是我发出导弹我就跑了，我就躲开了，嗯，是吧？那这样的话，想怎么样呢？怎么能实现呢？那就是你那个什么，前面半程射出去前面那一段，比方说50公里，前面40公里我是靠惯性，最后那十嗯，公里我这个导弹可以自己导引。那这个时候的话，基本上就是导弹上就开始配雷达了。所以的话，它嗯，到这个中程弹的时候配的好的就是配一个脉冲多普勒雷达，然嗯，后到了这种远程弹的时候，不管是美国的 AIM-120C、AIM-120D，还是欧洲的这个流星导弹，流星导弹就也可以配在阵风上啊。嗯，然后呢，还是俄罗斯的这个 R-77或者 R-37M，然后包括中国的这个霹雳15这类的导弹，都是配的这个相控阵雷达，有源相控阵雷嗯达。只不过现在的电子技术高了，我们已经完全可以把它小型化了。飞机上，OK，配的也是4.5代战机上配的也是这个有源相控阵雷达。区别4代机和4.5代机的区别就是你是配脉冲多普勒雷达还是有源相控阵雷达。哦。了解，那么这种有源相控阵雷达是不是对于那种，就是我们看着飞机飞起来以后，然后噼里啪啦往外喷那个像烟花似的那种诱导弹，是不是这个玩意儿就没用了？因为诱导弹应该是对呃，红外雷达有效吧？对，那不叫诱导弹，那叫热焰弹，那就对是相当于你就打出一个火球嘛。那它对，既然是火球，它就是指引这个红外的，要想去干扰红外导引头的导弹的。而且现嗯，在的先进的这种红外导引头的这个导弹，你打热焰弹是没用的，是，已经没用了。老的还有用，新的没用了。所以这种长距离的导弹基本上用这种热焰弹是无效的。无效无效，完全无嗯，效，你根本就不在一个频道上，你根本就不在啊。一个频道上。那像现在这种，比如说像霹雳15E，如果
阵风发现自己被锁定了，他有办法躲吗？还是说锁定了就基本上废了？如果你发现了你被锁定了之后，实际上你要启动你的这个电子战系统。你像咱们看，不管是这个歼十 CE 还是这个阵风垂尾的上部都有一个小横条，那个横条的话，一般就是里面会装一些电子战设备。而且有的时候还要加挂电子战吊舱这类的设备。讲到这儿的话，我记得是在这一次空战之前还有一次空战，号称是我们逼退了他们，就是说是阵风起飞了，然后对方的战斗机都起飞了，然后这个巴基斯坦开始了电子战，然后呢，对方这个阵风就直接赶快灰溜溜就回去了。那么这个是一个什么样的故事？这个的话，我觉得这个就是传言嘛，你又没法证实。但是我觉得这次作战的时候，巴基斯坦既然，因为咱们待会儿会谈到，我估计啊，巴基斯坦这次肯定也用了预警机，而且用了数据链，用 A 射 B 导的这种方式把印度的战机击落的。那在这个设想的情况下，我觉得巴基斯坦很可能还使用了大量的电子战的这个手段，就这次空战就已经在大量的使用了。而且未来的体系化作战的时候，你真是想跟一个假设印度也有完整的预警机系统，而且这个预警机系统能够和它这些战机形成一个很好的数据链，假设这些都存在的话，你再想体系作战还想取胜，你就必须引入强大的电子战系统。我估计巴基斯坦这次肯定用了，这也是为什么对后来从那个坠毁的这个阵风战机那挂架上，米卡导弹就中距弹啊，米卡导弹是中距弹，就挂在这个机翼上，根本就没有打出去，很可能也是遭受到了电子战的攻击。是这意思。而且我这一次还看到有一些讲说是，印度因为就是每个国家都买一点嘛，吃百家饭嘛，这个导致呢，它自己的大量的电子设备是不能互联互通的，所以呢，他们的很多飞机上的通话系统是使用的一些明码通话，所以呢，它很多飞机通话的这个内容是被巴基斯坦拦截了，然后直接给公布了。对，这次的这个公布这信息就明显的看到，他们连话音都不能够这个，就是说通讯，你就更别提其他的这复杂的这些各种各样的发射参数啊这类的参数了。因为是什么？就是说我们现在的这些叫做这个通讯的时候啊，基本上有两种嘛，一种是模拟通信，一种是数字通信。数字通信的话，就要加密机进行数据加密，然后把它传送出去。如果比方说我这个阵风战机和底下那指挥系统用的是俄罗斯的，那我肯定就是数据是传不过去的，我只能用话音啊，模拟话音啊，所以被巴基斯坦直接就给截获了。是，这个确实有一些丢人。对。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巴基斯坦使用的预警机。对，这是巴基斯坦也有一些这个好像是哪儿的，我现在有点想不起来了。主要现在巴基斯坦主力的预警机啊，那可能是瑞典的或者巴西的啊。这个巴基斯坦现在真正的主力预警机呢，就是这个叫做 ZDK-03型预警机。这款预警机是在应该是中国的空警500或者空警200预警机的基础上，出口型阉割版，好吧，差不多是这个意思。巴基斯坦好像是有4架，中国大概空警500A 大概有50架，大概是这么个规模。是，对，是，大概是这么个规模。那么这一次的话，大家传言的就是，类似于空警500这样的预警机上去了以后，在400公里之外锁定了阵风，然后是歼10 CE 低空突防，然后由
预警机给目标，然后它直接就发射了。对，它基本应该是大概是这个模式，就是说，假如预警机或者地面雷达也行，因为它既然地面雷达是红九 B 导弹系统的话，那它这个数据链应该也是通的，像美军肯定就是通的，中国这个应该肯定也是通的。然后呢，不管是地面雷达发现目标，然后导给预警机也好，或者说预警机直接发现也好，然后把这些数据就传给这个前方的战斗机，战斗机的这时候雷达一直是关机的。当他战斗机发现目标距离自己已经在自己的雷达的这个锁定范围探测范围之内的时候，雷达开机，同时把导弹打出去，然后马上把雷达关机，马上再把雷达关机，就只是为了导弹射出去这一下，然后马上雷达再关机，这样就保护了自己，然后这个战机就飞走，后面的这个导弹会首先是按照惯性。然后再按照预警机这个雷达的这个等于数据链的辅助中制导，这我们叫中制导。当距离到这个以俄罗斯的导弹为例啊 ，R77 它的弹载雷达的探测距离是30公里20公里，20公里。那就以俄罗斯的这个为例，假如就是说我飞到差不离这个预警机看到了这个弹载这个导弹距离目标已经只有20公里远了，说你那个弹载雷达开机，你自己找目标去，就当机，开，就这么一个打击过程。是，当然我要加一句，我要加一句，所有的这些描述都是在应该是八方已经释放了电子干扰的情况下实现。就是电子战一直在整个过程中都在做。是。那么以霹雳15E号称是要2次点火，等于第一次打出去以后达到2马赫多，然后到这个惯性飞到敌方目标附近了以后，要第2次点火。它不是叫2次点火，其实呢，这就是中国在固体火箭发动机上的一个比较新的技术了。那以前这个固体火箭发动机就跟咱们窜天猴一样嘛，一点燃了，它这个里面的这个火药就烧完了，药柱就烧完了。但中国这个叫双脉冲固体火箭发动机，所以呢，它能够实现2次点火。之所以采用双脉冲的话呢，主要是为了增大它的射程，节省一部分这个固体推进剂，等于第一次点火加到一个速度之后，然后让它以惯性飞行一段。然后到接近目标的时候再次点火，这个使它以最大速度冲向目标。它这个是实际上最开始的设计初衷是增大射程。增大这种空导弹射程有好几种方法。那你像这个咱们现在看到的霹雳15，这是一种。这种双脉冲的固体火箭发动机技术也可能会用到中国下一代，就我说的超远程，射程能到300到400公里的霹雳21上。那美国现在的 AIM-120现在是单个固体火箭发动机，大概是就单脉冲的，大概能达到150公里、160公里，就是 AIM-120。而阵风配备的这个远程导弹，欧洲就是法国、英国、意大利、西班牙联合搞的这个流星远程导弹呢，它采用的是另一个技术，叫做冲压发动机，它等于是另一个技术，等于是这几个技术。但是你说的这个2次点火，实际上主要目的是为了增程啊，一个增程，一个提速。是说这一次印度捡到了一枚，好像就是战斗部自毁掉了，然后剩下的都特别完整的霹雳15。有可能，我觉得这个据说是打出去了以后，可能就是谁都没打着，燃料烧光了以后呢，就把战斗部直接自毁掉了，然后整个特别完整，然后呢，包括发动机，包括那个导引头什么都调到印度了。对，有可能，这完全有可能。这个我觉得并不令人惊讶。是，说这个叫做美国说赶快拎来，我要看看。对，那肯定的呀，这一样啊。想当年那个炸南联盟大使馆的那个不也是因为类似的事儿吗？就是不知道中国现在有没有实力去玩一出，把这个再给毁了。这个还是就当它是误炸了吧。那这个是咱们自己家的
预警机、电子战飞机，电子战电子飞机，战飞机，嗯，对，自己的电子战飞机。那这些飞机，而且巴基斯坦也在现在准备把现在中国交给巴基斯坦的这个刚才前面提到的 ZDK-03型预警机里面的若干吧，可能要返回中国，改造成具备电子战能力的电子战预警机。是，是的。但是我看到说这一次的空战，至少巴基斯坦这边吧，它其实总共没多少架飞机，就是巴基斯坦的飞机好像 F-16一共也就十几架，然后歼十大概有个20-30架，枭龙的话大概也是几十架的样子，就是它总的量可能加一块也不到100架。不是，它是这样啊。巴基斯坦空军的话，咱们得这么着说，它还有一些老的歼七、幻影3、幻影5，是吧？先进战机，得分2部分说。先说这一块，就是这枭龙战机的话，它总数有100多架，但是呢，它这个分3批吧，我们简单就说分3批，就 Block 1、Block 2和 Block 3。Block 1和 Block 2呢，它装备的都是脉冲多普勒雷达，相当于就是最多到4代机的水平。也不具备这个挂载这个霹雳15、引导霹雳15的能力，所以最多是带这个霹雳12这个中程弹、中距弹。所以的话，这个我们把它放到4代机。那接近4.5代机的，咱们产生一个新名词啊。咱把这个枭龙或者叫 JF-17的 Block 3给它归到4.2代机，那它是带这个叫做有源相控阵雷达和霹雳15E远程空对空导弹，但它太小了。你想啊，米格21装2台 RD-93发动机，那实际上这枭龙呢，它是装1台 RD-93，就米格21在俄罗斯就算轻型战斗机了。等于它就轻型的一半，就是超轻型战斗机，它快可以这么说了。所以就是差别，我给它说个4.2代。然后巴基斯坦那真正说到的这个就是4.5代机呢，就是一个是 F-16，而且是批次52的，就是 Block 52批次的。另一个是这个歼十 C。大概巴基斯坦目前就是说具备这种4.5代或者说4代加作战水平的飞机，那么就是3个中队，一个中队是差不离是相当于一个完整中队。F-16肯定是了，F-16那个 Block 52，这是一个中队。然后还有一个中队就是这个 JF-17枭龙，然后 Block 3这算一个。还有一个中队就是歼十 C， 大概这3个中队，每个中队应该是18架战机。巴基斯坦现在拥有的歼十 C 应该在22架、23架左右。然后枭龙 Block 3差不多也是这个水平。当然，巴基斯坦还有一些老旧的 F-16A、B， 这就咱们就先不说了，好吧？是，因为我看了一下中国的话，好像现在我们自己的歼16，也就是长得巨了的个儿那个带好多炮弹啊，号称炮弹卡车那个东西，大概有几百架，300-400架了。然后歼20，也就是这个比较隐身，号称是有点5代机这种东西呢，大概也是有200-300架，但是这个东西造的特别少，因为为了保持它的隐身嘛，所以它没法在外边挂东西，它只能是把炸弹啊、导弹都塞里头，它的载弹量是非常有限的，所以这个东西呢还不能挑大梁，这个大概也是有200-300架或者是这样的一个水平。然后咱们还有歼15、歼11等等一大堆这东西都在，可能有个几百架的样子。咱们现在是不是量有点太大了？老范，我得跟你说一下啊，它是这个意思，就是说战斗机的话，实际上是要划分你的用途的。对，有的战斗机是为了夺取制空权的，有的战斗机是要进行对地、空对地、空对海打击的。是。你说的这个像歼16这样的作战飞机，包括你说歼11什么的、歼15这类的，
歼十五因为是航母战机，单独再说吧。就是说其他的那些，它基本上以现在的高烈度空战的水平，它不具备夺取制空权的能力了，除非你是对什么缅甸那类的国家可以。那中国的这歼20，你看它挂载的导弹啊，咱们正好也能看，它现在弹仓打开了，这弹仓里面这4个长的这个导弹就是霹雳15，它挂的就是带了4枚远程的这个空对空导弹，然后弹仓外面旁边嵌在这个机体的进气道里面，这是霹雳12这个导弹，所以歼20是明显的空优战机。它的作战假想敌是美国的空优战机 F-22，咱们别管最后能不能打过啊，对，就是说是 F-22也是空优战机，是夺取制空权的。在中国的作战序列里，像歼10C 这类的战机是低档机，它是用来执行的，实际上还不是空优任务，它不以夺取这个制空权为主要目标，它其实是要进行，在中国的话，把它当成多用途攻击机使用的。当然，在巴基斯坦，那它等于降了一档，咱们的这个多用途攻击机到了巴基斯坦就变成它的空优战机了，明白了吧？然后咱们的等于还专门为它搞了一个超轻型的这个就是对枭龙，实际上是。所以未来的话，可能计划是这样，就是先让歼20这种东西上去，把制空权抢一抢，比如说跟 F-22啊，跟这些机器抢这个制空权，然后抢完了以后呢，如果抢赢了，这个像歼16这样的炸弹卡车就后边就突的就上去了。对，就是这意思。歼16就是要么就是躲得远远的放超远程空导弹，就比如我刚才说的那射程300-400的霹雳21那歼16能挂。那个大家看啊，就是还是屏幕上这个歼20这个弹仓，弹仓里面的这霹雳15导弹长度是4米，那也就是说这个弹仓也就比4米再长一点，而霹雳21的长度明显超过5米。是根本就放不进歼20那弹仓里了，所以那就是比方说轰6啊，什么歼16啊，上面挂着，然后躲得远远的，等于打架的时候远处扔板砖的那种的。OK， 是，所以这个可能是未来大家想象中的空战模式，因为到目前为止，其实F-22、F-35这样的战机是没有跟他们势均力敌的战机打过的。对，所以我们也包括歼20到现在应该也是没有战绩的。对，F-35有对地攻击的战力 ，F-35啊，但是 F-22没有。就这种东西都是撒手锏形，一般是藏着的，不给你露的。是，现在等于这一次的印巴空战呢，也算是第一次让我们看到了4代半的空战，就是以前可能连4代半空战相势均力敌的也都没见过。老范，你这里面用空战就不太合适了，是4代半的对决。用4代半的对决，因为以前呢，你比方说比方说以色列可能也出过 F-35去打个什么胡塞武装啊什么的，那双方不对等，那个差的比较多。但我4代半，你也4代半，这是第一次，大概到这个水平，4代机4代半的对决。是，但是因为现在都没有狗斗了啊，所以再说空战这个事儿就稍微的有一些。对不起，原来那些王牌飞行员了。这里让我注意到有个人在这儿留言说歼10C 是用来对付 F-16的，这句话也很对。F-16也是歼10C 的主要假想敌，但是歼10C 能不能对 F-16V 还要再说。但是歼10C 对早期的 F-16和 F-16CD 应该是差不多，是，咱们待会儿可以谈谈歼10。因为我们看到像阵风也好 ，F-16也好，就是它虽然这个标号没有变，但是它的这个就是其实一直在换代，就是换了非常多代。对，我先来说一下这个歼10这一块吧。歼10大概研制始于上世纪90年代初，
那它的最开始的作战假想敌是 F-16AB，实际上当时最开始我觉得主要的作战目标就是台湾当时装备的 F-16AB。然后在歼十后期又不断的研发，换句话说，在歼十的时候，其实应该歼十的早期型号和 F-16的早期型号应该基本上只相当于甚至是3代机、4代机，大概只到这个水平，但是歼十 C 的性能有了一个直接比较大的跨越，它甚至跨越了这个就是 F-16CD 这个水平，处于大概是 F-16的这个52到 F-16 60批次之间的一个性能水平了，可能基本上到这程度了。对，是。那么现在就是光有战斗机，其实已经很瘸腿了，必须是成体系化的才有效。就是甭管是地面防空雷达，然后预警机加上战斗机和上面的空空导弹，就是加在一起才能出去干事了。从这次印度在这个空战中，我们不管怎么说吧，基本上应该可以说在空战中印度吃亏了，是吧？是。所以的话，现在的话，那巴基斯坦这块儿，我刚才就反复在说，它肯定应该是一个体系化作战的。那这个体系化可能包括了几块，第一块其实是电子战、网络战，电子战、网络争夺战，就是说这是一块。第二块是预警机。然后呢，第3块包括地面的雷达呀什么的，第4块战斗机，然后包括战斗机上悬挂的这个远程的空对空导弹，而且所有这套东西要能够有数据链把它连起来，等于就相当于什么呢？咱们组队，比方说打游戏啊，打一个比如说帝国时代这类的游戏，咱们组队，然后那地图开始不是黑的吗？等于就是说具有这个数据链的功能，就是比方说老范，我和你是一队，你开的地图在我的屏幕上看着就能清清楚楚的看到，我开的地图在你的屏幕上就能清清楚楚的看到，那打起来是不是就好多了？如果要你开的地图我看不到，我开的地图你看不到，那打起来效率就低多了。所以现在的空战，你光是单个武器设备的武器装备的作战性能够强肯定是不行的，我是指的大国之间的战争啊，就强国之间的战争，你必须得是体系化的，你必须得形成一套完整的数据链，甚至包括上面的卫星。那这个事情对于万国牌的印度来说，是不是就很痛苦了？是啊，其实你说印度它为什么是万国牌的呢？其实它是有历史渊源的。50年代尼赫鲁最早提出了不结盟运动，是吧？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印度就非常刻意的，就是说我既不靠美也不靠苏。后来印度的武器装备为什么开始多采购自苏联呢？其实是和1962年中印的那个边境冲突是有关系的。冲突了之后，等于冲突之前印度和中国的关系还可以。冲突之后，等于印度和中国的关系就搞僵了，然后呢，就开始和这个进口一些苏联的武器。那前苏联也觉得我在北边，印度在南边，这样对中国实际上这个牵制更大，所以他也愿意给，等于是出这么一个。然后中国碰上这种情况以后呢，中国其实也是从那个时候开始，才逐渐和巴基斯坦友好的，因为其实巴基斯坦很长一段时间和美国是很友好的，使用了大量的美国装备。对，大概是这个意思，整个是这样的一个过程。所以印度现在的这些万国造的这个武器，你比如就是说咱们说战机吧，有米格29是吧？有幻影2000，然后有这个阵风，对吧？它的运输机什么的是买美国的 C-17这类的运输机 ，C-130、C-17这类的运输机，是哪儿的都有。然后它预警机有俄罗斯的 A50，还有这个瑞典的艾利眼，是吧？它的防空武器系统啊，它应该还买了些以色列的预警机吧？对，还有一个是装的是应该是瑞典的还是巴西的那个飞机平台，然后装的以色列的雷达。
装的是以色列的雷达，然后它的地空导弹呢又是俄罗斯的 S300、S400，是，所以整个这些东西你根本就没法用一个数据链给它连起来。你就像咱们互联网能够推的这么广，不 TCP/IP 大家都有同样的协议嘛？你这个以色列的这个这种军用的设备应该都是私有协议，而且这些私有协议在卖给他的时候，压根儿未必对他开放。对，他如果要全是你都说我买北约制式的，假如你买法国的什么的，美国的没问题，但是我买北约制式的，那它是开放的，对吧？如果你买的不是的话，那可能还是不能。买对俄罗斯的这事儿肯定没法整。对，俄罗斯的是肯定加入不了其中的，所以这就有点问题。从这点上来讲，巴基斯坦还是比较明智的。所以也就是说，即使 F16来了，也不一定这次 F16 Block 52上了，不一定能取得比这次更好的战果，因为它不一定能够和它的03型预警机啊、地面的这个红9B 的搜索雷达啊什么的，不一定能和它形成一个完好的数据。是。哎，像这种，比如说美国卖飞机给巴基斯坦，然后我还规定你哪儿许使，哪儿不许使，这个是一个很正常的玩法吗？啊，这太正常了。我跟你说，就算那个是明着跟你说了，我私下里给你那个什么暗藏几个后门，你也不知道啊。因为这软件的事儿最简单啊，地地导弹。比方说，我卖给老范，我卖给你地地导弹。然后呢，那个你比方说你说我说这个北京是北纬40度吧，我给你在那里面留一后门，我在那程序里写上，你得输入，你打出你的地地导弹的时候要输入目标点的坐标。我说北纬39度到41度，然后东经比方说100多少度到100多少度之间不许发射，那你不就死定打不出去吗？这太他妈容易了。是，而且这一次的话，就是你像阵风坠落以后，一个是法国人就直接知道怎么回事了，然后还一个是给他们做这个弹射座椅的人，马上就在网站上加上说，哎，我们弹射座椅又加了几个人。对，马丁公司嘛，没问题。你看那马航，那个 MH370不那个开始以为是怎么回事，后来还是发动机罗罗公司说我们那飞机，我那发机飞到那儿去了，是吧？所以就是这些东西上呢都是有跟踪信号的，就是大家都知道你去哪儿了。对，这没跑。我们现在的这些设备上面装这个跟踪器、装数据记录仪太容易了，因为你现在咱们上大学那时候他妈的一个光盘，是1.2兆5.25寸那么大一张，现在是指甲盖大的就能存储的数据就够了。是，那么这一次的话，他们为什么说打着打着突然就不打了呢？因为这个中国正等着军工股涨价呢，对吧？这个成飞这边所有相关的股票都疯涨。哎呀，咱们你说的有点跳啊！咱们刚说完空战，后面那好几招还没过呢。好吧，是是咱们继续。咱们先回来再看吧。然后那个5月8号，哎，咱们看那歼10的那张照片后面那个吧。歼10的这个歼10第3张吧。对，就是5月8号、9号又透露出来消息说有中国，就是说巴基斯坦这边用红旗16导弹拦截了印度的这个大地导弹。大家要知道，这大地是印度的一款近程的地对地导弹。如果这个大地真的是参与了的话，这挺恐怖的，因为印巴都是有核国家呀。但是这个消息的可信度就不高。为什么我说可信度不高呢？是因为红旗16导弹它是一款防空型导弹。防空导弹，我在我前面几期节目里也反复在说，防空导弹是近距爆炸，然后破片杀伤。而如果你要是大地这样的这个弹道导弹的话，我们设计的时候一般都考虑了这种破片杀伤的这个可能被摧毁的情况，所以我们一般都是具有一定半装甲性质的。所以看这张照片，这张照片是俄乌战争期间，那么俄罗斯的这个
近程的伊斯坎德尔近程地对地导弹的这个弹头的这个整流罩的照片，你看一下它那整流罩有多厚，是吧？一般的破片是完全打不了的。所以后来的消息就是说，找到了那个被拦截的残骸，然后说那个拦截下来的应该是印度的一套 S-400系统，这个 S-400系统的这个拦截弹，然后被巴基斯坦方面给拦下来了，而且拦的也不是用红旗16拦的，而是用红9B 拦的。换句话说，就是印度的一枚地空导弹被巴基斯坦的一枚地空导弹给拦下来了。OK， 这样的，这因为地空导弹等于就是说我炸一堆碎片，不用炸得太准，然后反正这堆碎片足够把这个飞机上的铝皮给撕开。对，你另外地空导弹，因为它有很高的机动性，所以它不会做这么厚的装甲，所以你用爆破的话是可以。这么厚它转不起来。对，它机动性就没了。是弹道导弹不是这样的，因为这个也忒厚了，这个真的是超出我想象的厚。对。那它里边的爆炸部分一定是要有极大的爆炸力才能把这个皮撕开啊。那没有，就这皮，如果我用那个炸药来炸的话，几克就炸开了，没问题。好吧，它里面有修槽的，就从里面炸是很容易就能把它炸开的。你从外面是不容易的，从里面是很容易的。对，里面相当于如果在里面的话，这是一个易碎罩，但是你从外面撞就很强，那太容易实现了。这个还是那个又长知识了。对，然后除了这件事之外，后面还有好多消息说什么那个巴基斯坦用那个枭龙 Block 2攻击了这个印度的 S-400的武器系统，然后还摧毁了怎么着的。这些据说是把他那个武器车打掉了，15亿美金干掉了。这些消息现在没有证实。对，但我觉得也其实不重要，不是咱们关注的那个，就是相对来讲算是小事儿。然后双方还大量的使用了这个无人机相互之间的攻击。其实我觉得印度最开始就应该用无人机实施这种攻击，最开始就拿飞机打这种远程的空地武器有点太浪费了，就像现在这样的这种无人机攻击实际上就可以。差不离是这么回事儿吧。然后因为巴基斯坦就说是把70多架印度派出来的以色列无人机全部拦截，但其实那个无人机是一种自杀型无人机，它就是一次性的。对，就是像现在这样，就是你怎么算拦截吧？你要说他没让他命中目标就算拦截，那就也行，你这么说也行。然后全部拦截，我是不信的。相反，就相对的，印度也说拦了50多架巴基斯坦的无人机，还说击落了巴基斯坦5架战机，就有人驾驶的战机。这些消息都且说吧，无法验证，我觉得无法验证。对。然后，但是这些攻击的话，有一件事儿可能会比较引起大家的关注，就是有报道说，印度攻击巴基斯坦的这些地点，有些可能离巴基斯坦的核武库什么的比较近，这个事儿才是相对来讲比较重要的。我觉得就是说，这件事儿就包括实际上看前面说那个大地近程地对地导弹，那时候我就担心事态会不会升级。就是把这个战争爆发得更全面。那也有传言说印巴海军好像也有一些参战了，对吧？陆军、空军参战，说海军也有参战，也有这种传言，所以就很担心这个战争会不会有升级，这是我们真正比较担心的。然后到5月10号的时候，我们看到了一个，就是有一条消息爆出来，最让人比较担心，说中国向巴基斯坦输送了红旗19这个地对空导弹。大家看啊，现在屏幕上这就是红旗19这款导弹，大家可以在这个维基百科上查到，它是动能拦截，射程400到500公里。你听听这几个数字，你觉得是什么？这是反导导弹。这是反弹道导弹的导弹，
就有点类似于，比如美国部署在韩国那个萨德，是类似这一类的导弹。这种东西如果真的提供给巴基斯坦，就意味着很可能说，是不是为什么要布置给巴基斯坦？印度是不是真的要拿地对地导弹来攻击巴基斯坦？所以我才一开始我在说，我们有可能和一场核战争擦肩而过，实际上是源自于这个。另一个现象就是，这场仗就是说这个消息出来，然后美国马上就介入调停。然后在5月10号晚一点的时候，川普就在这个 Truth Media 还叫 Truth 什么那个，以及推特上就发文，就是说在美国的斡旋下，印巴双方同意立即和全面的停火。然后我看到国内有中文媒体在那块说啊，双方停火之后还有冲突，其实那已经不重要了，因为就是说你那种小规模冲突实际上是没事儿的，在我看来无所谓，那是另一回事儿。大政府之间的这个停火协议一达成，就表示战争不会再升级了，这才是真正这个消息给我来讲，要不然我当时直播的时候我就特别高兴了，我说这才是真正意义最大的事儿。对，说是在冲突期间，还是在冲突刚刚结束的时候，中国大概飞了10架运20过去。对，而且还有一个就是说双方之间这个很可能升级，还有一个现象就报道出来的，就是王毅和两国的外长都已经通话了嘛。就好几个迹象，就等于我那个判断，实际上就是也不是无由来的，就是几方的这个信息都在显示指向他那个战争很可能要升级，最少这美方、中方和这个还有这个红十九这三件事都指向了战争有可能要升级的这个态势。是。这是一个比较吓人的事情，因为我在上周五跟徐凯聊的时候呢，我们俩当时有一个认知是这样，就是两边其实都不太想打，就是印跟巴呢，不是特别想把这个仗打下去或者打大了的，但是呢，有的时候你又控制不住。你想啊，这种战争，说句实话啊，我觉得国内有些时候有些自媒体爱轻言战争。实际上，我觉得他们根本就没想明白，一个真正的就是说负责任的这个领导者要打仗的时候，他首先应该想什么？他不是首先的去想我怎么去发动这场战争，他首先要想我这场战争要在什么情况下结束，怎么结束？先想清楚怎么结束战争，然后再去想怎么发动战争。如果你想不清楚怎么结束战争，最典型的就是那个1941年日本偷袭珍珠港，是最典型的就是，事实上在二战结束之后，日本相当于被打灭国了。我这个说日本灭国是指军国主义的日本灭国了，军国主义的日本被彻底灭国了。所以你要想打一场仗，你一定先考虑好战争在什么样的情况下我要结束，就跟我买股票。不管是赚了多少钱还是跌了多少钱，要在什么情况下我要把这股票出手一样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下，等于我觉得印度这次就明显没有考虑好，它不仅就是说整个这次的这个冲突吧，开始的时候也没有电子战，也没有看到它这个形成体系化作战，什么都看不出来，混乱一团，也没有想好怎么样这个叫做什么呀？怎么样的去打？你攻击别人的地点，如果攻击在别人的离他们的核武器库啊什么的这类的附近，你很难控制这个不让战争的局势发展的，是吧？所以我觉得印度这方面就没想好。但是另一方面，你冲突一起，你要预判到，就是说国内的这些声浪会不会推着你往前走？对。会不会推着你往前走？所以这些都得想好，所以他们不是一个成熟的政治家，我觉得。而且我一直觉得，甭管是印度也好，还是巴基斯坦也好，就是他们的这种国家，对于下面的控制力其实是比较差的。我给你讲个事儿啊，
嗯我有同事，他就是负责的那个项目正好出口巴基斯坦。嗯他跟我讲他们去巴基斯坦的时候怎么去啊？这个飞机飞到伊斯兰堡，然后巴嗯基斯坦军方派车接他，一嗯辆大轿车，嗯然后3、4辆装甲车嗯接他。嗯他们上这个大轿车，嗯然后那个装甲车就前后保护着他走。巴基嗯，斯坦实际上，算不上一个真正现代的国家，你看着它是那样子，但其实它有很多部落，包括军方也不是很听政府的话，嗯军方也不是很听，而且军事政变就有多少呢？所以是印度可能对军方的控制，政府对军方的控制可能好一点，巴基斯坦实际上是政府是不太能控制住军方的，但是政府我就估计控制核武器还是没问题的。这个就是他就不好说，因为可能控制印度不了这个。的军方也不那么好控制。因为我们以前去印度，当时想到那边考察各种游戏相关的项目，然后说你要想在印度玩这个手游的话，必须要有5G 网络、4G 网络必须要好啊。后来说搞不定，说为什么呀？说这个印度大城市里边最好的地方都是军方的，然后最好的频段也是军方的，就是你其他人占不了。所以整个印度当时这还是比较早了，应该是在13年、14年的时候，就是网络就不行。后来现在号称他们也5G 了，但是印度现在的5G要比国内这个慢非常非常多，就是它的整个的军方跟地方政府之间也不是通气儿了。反正就是这样，所以我觉得就是说这种小规模的冲突，不是，听政府的，这个不会有大事儿。就是关键就是说，只要核武器，只要别动，不让战争升级就可以了，不要小规是模冲突炮击几下，那相对来讲，相对于核战争那就是小事儿了，真的。是。这个确实是如此，因为我在，冲突刚开始的时候也是在直播，人家就问我说："你怎么看这事儿？"哎，我说咱们在中国长大呢，都是自古以来大家说一种语言，车同轨，书同文。然后你对于这种由几百种语言、一大堆部落，然后这种组成的国家到底是怎么玩的，咱们没法理解这件事情。对啊，其实实际上，印度这个国家只是真正就是说作为一个统一的国家，只是很短的时间存在过。是，然后在英国殖民时期的话，英国那个叫做印度殖民地，它本嗯，身就包括现在的印度、巴基斯坦和孟加拉孟加拉，这3个部分。嗯后来在这个脱离印度的殖民之后，成立了印度和巴基斯坦2个国家。那到嗯1971年第3次这个印巴战争的时候，那么在印度的支持下，东巴基斯坦独立，也就是现在的孟加拉嘛，孟加拉国，嗯实际上是这么一回事儿。不过说到这儿，我要多说一句啊，就是有些人看到这个巴基斯坦对印度这次作战以后可能取得了一点成绩，然后特别高兴，老觉得巴基斯嗯坦空军应该爆锤印度，怎么样把印度空军打瘫啊什么的。其实嗯我觉得他就没想清楚。其实你只要想这么一个问题，我们做一个极端假设，嗯假设巴基斯坦空军彻底摧毁了印度空军，把印嗯度空军全都打掉了。那结嗯果会怎么样？你能够给印度灭国吗？如果你不能够给印度灭国，那印度还会像现在的遵循一个不结盟，然后长期的玩这种万国造吗？他肯定嗯，会倒向一方，是吧？那他会不会倒向俄罗斯，采购大量的俄罗斯武器啊？我觉得不太可能吧。从现在的状嗯。况看，应该不太可能吧。那他应对，该应该是是倒向买一大堆的 北F-35或者 约。F-22回来。对呀，那你最后的这个结果，如果出现这个结果，到底是对中国好还是对中国不好啊？是吧？这个我觉得咱们也可以把什么歼20这种东西拉上去试一试嘛，对吧？在人家那儿试总比在咱自己这儿试强啊。不，我觉得啊，假设就是说对中国最好的一种状态，应该是巴基斯坦和印度一直稍稍占优，稍稍占啊，优就可以是，了。
这应该是一个就是说对于中国来讲最好的状态。你真的是那种一边倒着的那种，那印度肯定就是倒向另一方了，对吧？是。所以有些事儿因为现在得想清楚。从飞机的数量，然后飞机的价格，海军的这个舰船数，陆军的舰船数，巴基斯坦其实都要比印度差很远。对，你就是的 印度从 GDP 摆在那人儿嘛。口数、GDP 什么这块都是巴基斯坦的多少倍？对 GDP 摆在那儿呢，这是肯定的。但是是最关键的问题就是你就是说你还是那句话，就打仗，你要知道什么时候停止战争，这也一样，你要知道什么时候该停就得停，否则你真的把它完全逼到另一方的时候，对你其实是不利的，不管是对印度，不管是对巴基斯坦，还是对东方某大国都不利。这个也没办法，因为呢，中国呢，自古以来其实都是讲究的各种亡国灭种。就是我们其实是不妥协的，就中国是，很多战争是一直要打到最后一个人，是不妥协。它不像是西方似的，哎，打到这儿咱们可以谈了吧，或者打到那儿咱们可以谈了吧。所以这个，确实受咱们古代历史教育上来的这些，甭管是粉红也好，还是什么人也好吧，比较难以想象说，哎，都打成这样了，你就停了。哎，不，你看啊。那个当年美国是44年那时候，马上要准备进攻日本本土，日本喊了1亿玉碎。然后我刚才说这二战实际上相当于把日本打亡国了，军国主义日本亡国了。然后日本这种好像也没灭，是，而且还更好了。不，这个中国是这样的，就是呢，因为自己不是特别守规则，因为像就是西方这些国家打来打去，最后能够谈和，那谈完了以后，你还是要遵守这些规则，对吧？或者说，哎，我抓住你的贵族了，然后你拿钱来换，我就还给你，对吧？这个事儿你要遵守。而中国呢，从来就是兵不厌诈，对吧？我又不遵守，那就干脆这个直接都屠戮干净就完事儿了。而且中国的这种亡国的方式是有的，灭种的方式其实更简单，就是直接同化掉就没了。其实日本当时打中国也是希望走这条路，直接同化掉，然后做日文教育就完事儿了。再看吧，反正这个我觉得这挺逗，真的是挺逗，就是脑子不想清楚了，挺逗的。是，所以这个就是原来也是像西方人就问说，你们中国人怎么老惦记赶尽杀绝呢？就不惦记说打到哪儿停下来吗？后来说我们从小没受过这种教育。哎，西方，你看圣经叫什么呀？新旧约全书，然后圣经里面那叫什么十诫？十诫是什么？是上帝和人的约定，是吧？对，他们对这个约是非常非常看重的，他对这个约是非常非常看重的。是，咱们就是兵不厌诈就完事儿了。OK， 咱们对，讲一个稍微远一点的话题吧。这个印度手里头还有一堆幻影2000呢，那这种东西是不是就可以更新换代了？我看是吧？好像印度最新的幻影2000可能也就和台湾的那个幻影2000差不多，是不是叫做什么？那个幻影2500啊，幻影2000E，幻影2005嘛。那这个幻影2500最多算个3代半战斗机。和这个阵风就是印度用的阵风大概分2型啊，一型叫做阵风 DS， 那是双座机，就咱们看那阵风照片那双座机，就 SB001那也是双座机，实际上那主要不是用来作战的，那主要是训练的，主要用于作战的是阵风 EH， 那是用来作战的，那是单座机。那个叫做什么呀？就等于是幻影2500和阵风 EH 这样的飞机，就是阵风 EH 是4.5代机，幻影2500呢，你可以算它3.5代机，整整差1代。那阵风在这种体系化作战的情况下都不能扛住的话，那相应的幻影2500肯定没戏。
那比幻影2005过后的，比如台湾的那个什么 IDF 那类的更没戏了。F16CD、F16AB 也没戏。最新的 F16V 是不是行就不好说了。而且，更重要的，你比如还是那句话，是体系化作战，就是电子战设备、预警机，然后先进战机、远程空导弹加数据链，甚至还包括卫星，是，然后地面的远程雷达，所有这一套体系一上来，是不是那么好干的，不是那么好干的。对，这个咱们既然讲到这儿了，这个台湾现在它这些战机是不是看完这一次战斗以后就该大批量的更换了？还是那句话，光战机没用，你要有体系，光战机是没用的。这次印度就是最好的证明嘛。还是回到第一张照片吧，第一张图吧。OK， 看第一张图，包括第二张，对不起，第二张。单看这个数据啊，就是说，你看这个歼十和这个阵风，那歼十的这个外形尺寸还是要比阵风稍小。一般这个战斗机体积大一点，就机动性相当的情况下，体积大一点，那说明能带的设备多，一般战力更强嘛，对吧？然后这个起飞重量、带载能力都要弱于阵风。也就是说，歼十 CE 如果我单看战机性能，它应该还是比阵风稍弱的。但是这次为什么能击落阵风呢？应该主要的，我觉得就是体系化作战实现了。所以体系化才是最重要的。但买1、2件先进设备已经不行了，现在已经不行了。那么这样的话，就是以后小国在大国面前基本上是没有任何还手能力的，因为它没法体系化，你买不起这么多东西。Hello， 没有声音了。我这儿有啊，能听到吗？我这儿声音是 OK 的。声音了啊，现在是不是好了？刚才没有声音。你说声话。那以后是不是小国在大国面前就没有还手之力了？因为它没法形成体系。这个差距会越来越明显，越来越明显。OK， 了解。而且你小国的话，小国的话，你就得组团啊，你得组队啊，加入阵营，就不要不结盟了哈。对，不要不结盟。是。那么我们还是说回台海吧。这个，因为我刚才看了一下啊，就是中国的福建距离台湾最近的点大概是130公里，还是100多公里。然后台湾岛的宽度大概也就是100多公里。所以呢，就是我们从福建发射的这些导弹也好，或者是这个雷达预警机也好，是不需要离开海岸线就可以覆盖台湾全岛的。基本上是，对，是这意思。但是没有的，中国的我刚才给你看的那个预警机，还只是就是要战术预警机，500在空警500包括在研的空警600，探测距离大概空警500大概探测距离是500或者是550公里吧，那是战术预警机。中国还有空警3000战略预警机呢，那个能看上千公里。是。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的话，台湾其实甭管它有什么样的飞机，第一个它数量肯定是没法跟这个世界工厂去比的。第二个的话，就是它整个的战略纵深其实是没有的。对，然后体系化也差点吧，体系化基本上也没有，它就什么 ERT、ERD，还是有比较大的差距，数量上嘛。最少就是说我可以用10个这个来实现对你1个嘛，就是你的指挥能力，因为你数量少了，指挥能力有限嘛，这没问题。是。那么以后是不是比如说上这种大型预警机以后都不用上有人的飞机了，就是拿无人机直接堆死它就完事儿了？这从几个方面来讲吧。第一个就是说，
如果你要是说有了这堆无人机之后，你的制空权就可以没有了，这个是不对的。这个嗯，是不对的，因为你你这些无人机别的不说，最少你的电磁权和网络要有吧？嗯，你要没网络我那些根本就打不了嘛，那些是，无人自杀式无人机什么的根本就打不了，所以你这个还有，所以你必须还要有制空权。然后嗯，在掌握了制空权的情况下，那我最少可以用无人机先来个，比方说放出个2、3千架，洗地，先来一波，把你的重要目标给它打掉。是，就等于所有打架都是这个方式嘛，先封眼。我们小时候怎么打架？比方说跟那个戴眼镜的小孩戴眼镜的是怎么打啊？比方说啊，我拿左手说，哎呦，您眼镜脏了，又拿左手啊把他眼镜拿嗯，下来，用眼镜布擦一擦，然后递到他的右手，他右手一接的时候，我帮一拳，就都是这封眼了，么玩的。所以嗯，对，先封眼，先封眼，然后而是。且要打掉你，要摧毁你这个反击能力最强的那个战斗力的是，东西。对，都是这对，么因为我现玩的。在看到说台湾的一些媒体也在那儿叫喊，说这个歼十 CE 在中国大陆也就能排到5、6号的位置，说这都把这个阵风打下来了，台湾这一堆幻影咋办啊？对，你要是把它用空战能力来考虑的话，它可能排在第4，可能还比第5靠前点第3、第4的嗯这样水平。你要是按攻击能力的话，就是对地对海攻击的话呢，它可能5、6都排不上，差不多嗯，是这样的一个水平。对，是，空战你要从2个来说，一个是空优能力，一个是攻击能力，这2个角度来嗯。看。是，所以这个还是世界和平吧，咱们这个扯得有点稍微远了啊。对，就是和平是最重要的。我觉得对，好好想一想吧，想一想吧。就是说，我特别反对的就是什么呢？就是说是，比方说因为立场，然后就盲目的说我怎么样，或者说嗯，不怎么样的，对方怎么样的，是，那个没意义。你要正视现实，然后才能想办法去解决问题，是吧？嗯，对，是，不正视现实，你要是连现实都看不清楚，你就根本就谈不上解决问题了。嗯，因为一开始在两边在打的时候呢，就有人说，哎，你看，印度的航母去了啊，直接奔卡拉奇对奔这边去了，然后说上一次就是印度航母去了以后封港，封完港了以后，这个叫做什么，就是东巴基斯坦那边就独立了啊，就变成尼泊尔了。那么这一次的话，说印度的目标就是让巴基斯坦再次分裂，可能吗？可能吗？这个，就是哎，我觉得巴基斯坦分不分裂其实差异也没那么大，它的部落区本来也管不了。对对，是这意思。所以，唉，比较逗，差别是这是，意思。对。那么这一次的，反正算是到目前为止基本上算结束了，而且现在看的话，俄乌好像也快要结束了。有可能吧。我最近因为看这个印巴这块儿，我觉得印巴对我们的影响可能更大，特别是比俄乌前段时间的影响要大一些，是的，对，特是别是我担心真的爆发核战争，所以我是关注度更高一些。是，对，因为这一次在俄乌冲突的里头呢，据说是有很多的中国厂商在往俄罗斯卖这个其实是无人机的飞控组件或者是这种电子的这种板卡，就是已经半成品的板卡直接卖过去了，然后导致了一些这个制裁呀、处罚呀这样的事情出来。那么这个事情是不是一个就是可能未来我们比如说光华强北生产的这种板卡就可以主导很多事情了？我觉得实际上做的最好的就是寓军于民，就像那个电影我忘了是不是那个什么呀，就是60年代拍的那个珍珠港啊，
就红虎虎那里面的，说那对山本56，当说说要对美国作战，要攻击这个珍珠港的时候，山本56其实是反对的。然后他就说，美国有数万家飞行俱乐部，有几十万的这个飞行员，我们日本的这个才有多少飞行员？如果真的和美国打起来的话，那么美国那些所有在这飞行俱乐部里的这些业余飞行员都可以成为作战的空军飞行员，我们日本是绝对打不过他的。但是最终日本还是攻击了珍珠港。我觉得华强北真的其实也是，这是真正就是藏在这个水面以下的冰山，在水面以下的那一部分。是因为这一次，因为成飞，据说啊，我这2天也是看到一个故事，说研究歼10的时候，说实在造不出来了怎么办？说这经费也不够了，说算了，咱造洗衣机吧。一边造洗衣机，一边把这飞机给造出来了。说最后呢，拿造洗衣机的钱养的这个成飞。那时候他们成飞是非常非常惨的，那个我知道，成飞当时非常惨，包括那个枭龙，枭龙最开始的时候，实际上是中国歼7和美国，就是89年之前和美国搞的这个歼7的改进项目，叫超7，然后把头锥去掉，换成这个就是两侧进气，后来。那因为89年那事儿，这个事儿就停了，然后再往后来的时候，中国又从又把这件事就等于又把这个超7这个项目继续了，得到了一点巴基斯坦的钱，然后继续了。那么所以现在一直说这枭龙或者在巴基斯坦叫 JF-17是中巴联合研制，并且在巴基斯坦有生产线，其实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就可以看出来成飞当时有多穷。然后那个歼10其实是什么呢？歼10其实是90年代初的时候，这个因为台湾有了 F-16，所以就需要有一款能够和 F-16AB， 现在我们叫 F-16AB 这类的战机性能相当的飞机，所以当时的战标好多都是就歼10的早期型对标的都是 F-16AB。然后那时候获得了以色列的这个幼师战斗机的好多技术，在以色列的帮助下，所以其实以色列也给中国了很多军事帮助。是研制的歼10，差不多是这意思。是，因为现在还有一些比较新的设备，比如说在就是民间比较这个喜欢的一个设备叫双尾蝎，据说是顺丰速递一开始找了成飞的一帮人去研究的。无人机，然后呢，可以载多少吨的东西？据说是可以滞空，可能10几20个小时就可以在天上待着，飞也飞不快那东西。后来号称是被这个军方给收编了。我觉得实际上就是说，就刚才我讲那个山本56说美国这个飞行俱乐部的事儿，实际上就是很重要的一点就是什么呀？真正一个国家想形成一个强大的战力，不是说你军队的力量有多大，也就是藏富于民，就跟财富藏富于民一样，是你的力量也是蕴藏在民间的。只有你的民间，你的生产能力在各个方向上都很强大的时候，你的军力才是真正的强大。是，即使你当下可能你并不很强大，但是一旦战争爆发，你把你这些平时藏于民间的力量调动过来。那就是真正强大的力量，是，而且那种力量是可持续，那是可持续的，那是可持续的。对，因为我是前几天讲这个造船的事情嘛，说中国现在大概拿了全世界船舶订单的可能60%-70%，是，对吧？这个我看到有一个朋友的这个，你说。没有，我看到有一个朋友在这块留了句什么三哥的航母上有飞机吗？有啊，他应该是米格29。然后后来呢，现在实际上在这个阵风就这次被击落之前的不久啊，实际上印度刚刚和达索布雷盖公司签了个合同，准备买那个舰载型的阵风。但这次事儿出了以后，我们可以看那个舰载型阵风，印度还买不买吧？是，对，这个。怎么说呢？就是中国本身造船能力现在也是非常强，就是全世界造这种巨型船舶基本上都在中国。对，那你像2战的时候，美国人往这个
海里头下饺子一样下航母。咱们现在是不是如果需要的话，就是没有那么强的航母，就也噼里啪啦能下了？二战的时候，美国有1000多艘航母，那都叫护航航母，它对，都是拿商船改的。嗯，这喂，你这边好像不动了，有点卡了。又断喂，了。好了，我这儿又好像是你那儿断了，我那儿断了。应该你那儿断了。对，好，那么好吧。我觉得也差不太多了。这个还是有一些这样的冲突，然后让我们的双方的武器都可以有机会去试一试吧。但是，毕竟是打仗了啊，我们还是希望世界和平，希望这些武器永远都不要出来就是使用上为就是好。对呀。我看一下我这儿是不是好像网络稍微有一点点问题。你看我这儿在墙内都没事儿，你这在墙外还经常搞成这样。OK，我觉得你那儿网络已经快盯不住了，咱们差不多也就到这里吧。抱歉，我这儿网络可能有点问题。行。好，那么今天我们就到这里，我们就印巴空战上的一些技术问题请了专家回来跟大家介绍了一下，感谢大家收听。那么我们今天到这儿，也欢迎关注土拨鼠杂技的频道下一次我们俩直播应该是星舰下回发射了，希望中间别再打仗了。好，那我们就到这里。感谢大家收听，再见。是。对对对对对，这块儿我不知道，我这儿现在是出现了什么问题，好像这信号一直老在不稳定。那我们就到这里好，吧。拜拜。嗯嗯。拜拜。